我真的是在有的时候在演奏的时候，有那种，有的时候甚至让我自己都快不能呼吸了那种感觉。我不是前两天刚刚在南方那边演出吗？我记得是在在深圳音乐厅的演出返场中，我给我弹了一首曲子是献给我妈妈的，因为我妈妈在深圳，然后那天她也来了现场演出，然后我就弹了一首其实是即兴的作品，因为我在介绍的时候就跟大家说了，这下面一首曲子献给我妈妈，那么大家也非常非常给面子，非常安静的就是开始听了，就其实观众在很认真的听的时候，而不是说完全不出声音，而是说他们听的时候你会感觉这个屋里面好像有一种能量的，它会影响到你的演奏。我真的把自己弹哭了。你现在还能记得就是当时给妈妈弹的那一首即兴曲当中的一小段吗？可以在这儿再我说实重话演一下。不太记得了，但是大概可能是。因为我在海外留学，我一年其实见我妈妈就可能只有这么几天的时间，所以说，在深圳那场演出，是我这个夏天应该是可能最后一次见我妈妈的机会。因为像以前小时候可能都不太会想嘛，天天见到爸妈，不会注意到他们的一些变化，但反而在。国外上学的时候，因为太久没有这么近距离的接触了，这包括他们看到我可能会也觉得变化会很大，也会观察到他有和以前有哪儿有不一样。1999年出生，今年23岁的阿布，在15岁的时候，他进入纽约的茱莉亚音乐学院。之后就很少回到中国。他与家人通常是靠电话和网络沟通。这一次，阿布已经有整整一年没有见过父母。想起来，大概那个声音是比较接近于这样的。弹给妈妈这首作品呢，更多的是一种留恋吧。那弹完以后，因为我当时那个弹的时候已经哭了嘛，所以我就最后把眼镜摘了，然后把那个毛巾拿起来擦了擦。擦的时候呢，这观众都没有出声音，好像得至少过了几秒钟，好像那个大家都是就是。不敢出声或不想出声，我们一起那个，感受了那一刻非常美妙的感觉。阿布至今还在攻读古典音乐和作曲的硕士学位，他的校外身份常常是爵士钢琴家。阿布年少成名，他是世界顶级的爵士比赛——瑞士蒙特勒爵士钢琴比赛的首位华人冠军。他出版多张音乐专辑，与各国音乐人合作，有数百场演出经历，还是德国硕特音乐出版社的签约作曲家。我可能就是在学校里学古典，然后在外边弹爵士，然后心里又特别摇滚的一个音乐家吧。我希望通过我的音乐去讲一些我们身边发生的。非常小的故事，爵士可能就是让我能更自由一点吧。阿布是北京人，4岁时开始学习钢琴。小时候，阿布音乐道路的每一步都是父亲在帮他规划。回到北京的时候，我还跟我爸，待了那么一个礼拜，就是
好几年都没有过这样的这种情况了，就是跟他能相处在同一个屋檐下，然后又一起吃饭呀、啊，他给我做饭呀、啊、什么，就是让我觉得还是很自然，不会说因为我很早就出国了，会有一种好像隔阂一样。阿布的父亲是一位资深摇滚乐迷，他曾幻想未来自己的儿子也能有一支摇滚乐队。父亲除了敦促阿布学好钢琴，还会带着他听各种不同类型的音乐，看各种各样的演出。从小学音乐什么的那些方面来说，可能我爸爸站的角色要比妈妈重很多，因为他也是严厉很多，可能甚至更多时候是被强制要求去练琴以后啊，觉得妈妈扮演了那个更像好人的那个角色。我从小特别喜欢玩那个乐高那个积木玩具，对，所以每次都是我妈妈会给我买玩具，感觉当时有一些想干的事儿，就是自己想就是作为一个小孩想干的事儿，感觉跟妈妈说不是犯错误，感觉跟爸爸说觉得有点啊，就我知道我跟他说也没有用。嗯，他是相对比较强势的那一方。没错。你会怕他吗？嗯，小时候很怕。嗯，那会恨他吗？尤其是他还逼着你。他也问过我这个问题，但是我觉得非常不好回答，因为当然了，我觉得可能从长辈与晚辈那种关系，我是没有资格去所谓去恨他，对吧？是你父母赋予了你生命，那么对吧？你其实，在最开始的时候，你也没有这个能力去推翻或者说去反抗。嗯，我有的时候可能考虑的是，如果是这么考虑的话，那肯定是不恨。但是，但也不能说，我觉得这种有点接近于恨，或者说这样的一种情绪来源是因为。因为他就是，如果你一定要去想的话，或者说去翻我的这个履历什么的，好像感觉我这个学音乐也不是自己想学，因为的确不是，因为的确是因为就是一开始就是父母给我买了这个钢琴，然后给我找了老师，对吧？一步一步，步步为营的让我就是考了什么那个音乐学院附小什么的。就这样的经历会让你在中间的时候比较麻木。怎么说呢？就是比如说，在我9岁考上音乐学院附小的时候，就好像我感觉这事儿挺正常的，对，每天练琴啊什么的，觉得很正常，对吧？但是可能因为这个会少了很多审视一切其他事物的一些机会吧。因为你从小都泡在这个钢琴上，就大家好多人老爱问我，就是说，哎，你这个除了钢琴还有什么兴趣爱好啊？我的确有一些，但是感觉说什么都不如直接说钢琴比较，就感觉好像跟那个都差得太远了。而且钢琴的确也至少现在它也是我的兴趣了，所以可能非常感恩我爸爸，他让我选择了这个专业，选择了音乐。第二就是也很感激自己，就是没讨厌干这个，因为我觉得那样的话会很痛苦。所以你现在可以很接受你现在做的这件事儿，然后觉得未来也有很多的可能性。但是在一个孩子的一个状态的时候，你是理解不到这么多，或者你看不到这一些意义，看不到这些未来，看不到这些价值的。那你怎么坚持下来的？尤其是对于小朋友来讲，那么强度的练琴，然后你当时又没有那么喜欢。当时这种，所以说嘛，其实这个所谓这个喜欢和不喜欢，这个是非常难说清楚的。就是我觉得可能很多的音乐人，或者说从小就是像我这样从小尤其是还在音乐学院里面学习的这个音乐家们，都会有这样的感受，就是你好像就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上了音乐。我记得跟之前一个朋友问过，我就这么说过，就说哎，如果现在真的再给你一次机会，我可能还会选择音乐，我还会就哪怕真的让我自己来选择，我还会选择钢琴，因为我非常非常爱它。4岁学古典钢琴，7岁学爵士钢琴，在普通小学上到3年级之后，9岁时阿布考入了中央音乐学院附小4年级。
后来又升入中央音乐学院附中，从此正式迈入专业音乐的学习之路。我其实那个刚刚你的言语间，我感受到了有一种遗憾，就是看你去不去想有的事儿。就但你会有这种感觉，比如你小的时候，你有朋友吗？就你的朋友们都是在做些什么？你们的生活上面的差别大吗？在考上这个音乐学院附小前，也有一些朋友，就是跟我一块上学的，还有身边有几个发小吧，但是的确跟他们相处的时间非常短。会打电子游戏啊，会那个逃课，好像从中学才开始学会，小学没有。逃专业课吗？还是逃什么课？什么课都学会逃了。我为您感到高兴。但是尤其跟我爸就是在这个搏斗的这种过程中，就是有练就了很多的技巧，就是比如说因为他在家的话，我肯定不能玩电脑，肯定不能干任何那样的事儿。随时回来看见我在不再干这个该干的事儿，肯定会发生很大的问题。然后呢，他经常忘带卡，所以他一定会摁那门禁。然后我就算他从那个摁门禁到他能上楼有多长时间，就在这个时间内，我就能学会马上，无论是回到练琴状态，还是假装在一个练琴状态，或者假装在练琴之间的休息，这几个状态我都学会了。那其实你在干嘛？有的人可能就是单纯的泄，但有的时候单纯泄都会被他骂。这是从几岁的时候开始跟他斗智斗勇？八九岁吧，差不多就这样。你有过那一种就是很叛逆的一个阶段吗？我以前觉得自己其实是非常非常内向的，但是这几年倒是觉得开始反叛了。对自己好像还挺能说的，就是但是。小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就是因为自己比较内向，或者说甚至说尤其是和父母，尤其是和我爸爸吧，就是可能我很少会提出反驳他的意见，或者知道提出来效果一定不好。我小的时候我爸爸会经常带我去北京的有一家爵士俱乐部叫做东岸，任何的爵士俱乐部的演出作为一个环节都会叫做 jam session。 jam session 呢就是对，就是我可以上台和大家一起玩音乐嘛。然后那时候因为自己已经有一些即兴演奏能力了，而且跟一些年长的搞音乐的一些音乐家们都认识，他们也会很开心的邀请我去跟他们一起玩。然后呢我爸就会经常带我去，每周会去那么几次吧。然后我觉得我爸会，他有的时候会通过这个鼓掌的这个热烈程度来评判我的弹得好还是不好，我是感觉到这一点。然后等我后来学会了几招，就是我弹什么大家会鼓掌鼓得多。然后呢，然后这些所有的那个原因是什么呢？是因为我想让他结束后带我去吃我想吃的夜宵。你爱吃什么？当时有一家那个有一家面馆特别好吃，是吃刀削面的。对吧，所以我就说我要为了能吃到那碗面，我必须要怎么怎么谈他才能会带我去，然后对吧，我还得看观众。今天我一看那观众是今天是这样的观众的这个组成，那我是不是应该谈得更收敛点更激烈点，他们才可能会接受。平常的平淡的他就是别岁的时候吧，就是刚刚出国，要出国前，我记得那个时候跟他的关系很紧张。我爸爸还会希望我在把时间都放在练习这个古典音乐上面，而爵士比重要占的少一点。像小时候可能会弹很多什么，或者溜这个手快不快，现在的关系怎么样？现在关系我觉得还是挺好的。可能比较关键的就是因为我去了美国，就是可能他也感受到了这种不可抗力，就是他没有办法像以前那样
对吧，连人都不在身边了，就是，但是后来明显感觉到他脾气比以前要变得好了。15岁时，阿布正式进入美国纽约的茱莉亚音乐学院，成为一名高中生，后来又在这里度过了大学生涯。可以获得一碗面吗？对，好了能有两碗。可以。